他比厉害还厉害，他是超厉害，他对，我是超厉害。看来我应该教你认识一下狗族找乐子的标准办法了。把头伸出去。为什么？坐就对了。这太好玩了。然后伸出舌头。这实在太好玩了，你怎么不试试看？不用啊，都是狗的玩意儿。看看我所选择的无拘无束无忧无虑生活，扮演各种角色，真诚面对自己，享受这一切，即使生活是如此的自由，如此舒适，我仍会感太多我，因为有。